很多人觉得人老了就该生病，这句话我听了40年，也反驳了40年。我见过82岁的老农，手上全是茧，背挺得比年轻人还直。邻居问他吃什么补药，他没说话，只是转身指了指灶台上那个缺了口的旧陶罐。我叫张仁山，在河南基层行医整整40年。年轻的时候，我相信病要靠药治，后来我才明白，真正让人老得慢的，从来不是药房里的东西。那个陶罐里装的是蜂蜜，你现在可能在想，蜂蜜不就是甜的吗？能有什么用？40年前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但有一年我自己病了，那是我第一次从医生变成病人。那段经历彻底改变了我对吃这件事的看法。今天我不打算给你讲大道理，我只想告诉你，一个普通厨房里的东西是怎么帮了我几万个患者的。你愿意听吗？很多人以为睡不好是老了的正常现象，但我想告诉你，睡不好是身体在求救，不是在认命。我行医40年，见过太多这样的老人，明明累了一天，躺下去却像掉进了浅水里，翻来覆去，睡2小时就醒，盯着天花板，脑子里全是鸡毛蒜皮的事。郑州有个退休女教师，姓冯，68岁。她来找我的时候，脸色灰黄，眼袋很重。她说：“张大夫，我每天夜里2、3点就醒，再也睡不着。白天上课30年都没事，退休了反而睡不着，这不是笑话吗？”我问她睡前都做什么，她说看手机，想事情，偶尔喝杯浓茶。我没有给她开药，我让她试一件事，每晚睡前1小时喝1小杯45度以下的蜂蜜温水。就这一件事，坚持3周。3周后，他回来复诊，我差点没认出来，不是因为他变年轻了，是因为他脸上有光了。他说：“张大夫，我现在能睡到5点多，感觉腿都不那么沉了。这背后的原因其实并不复杂。蜂蜜里的葡萄糖进入大脑，会促进一种叫血清素的物质分泌，血清素慢慢转化成褪黑素。这是人体自己的入睡开关，不是强迫你睡，是引导你的身体说一声可以放松了。”湖南中医药大学2020年的研究显示，睡前服用蜂蜜的老年人，夜间觉醒次数平均减少了4%。不是安眠药，不是褪黑素保健品，是你厨房里那罐普普通通的蜂蜜。你上一次一觉睡到天亮是什么时候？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现在的睡眠是几分。说完了睡眠，我想问你另一个问题，你有没有发现人一过50，吃饭这件事开始变得麻烦了？年轻时能吃一碗红烧肉不当回事，现在光闻到油腻味，胃就开始抗议，吃一点点就撑得难受，像有块没烧透的炭堵在胸口散不开。这不是矫情，这是胃在跟你说，我老了，你得对我好一点。我有个老患者，姓侯，63岁，开了20年货车，3餐不定时，饿了就啃饼干，困了就喝浓咖啡。他来找我的时候说：“张大夫，我年轻时3天不吃饭都扛得住，现在喝口凉水都胀气，这是怎么了？”我告诉他，胃就像村里的老石磨，年轻时转得飞快，什么都磨得动，岁数大了得慢慢来，还得定期上油。你这20年把它当铁磨用，它早就累坏了。检查结果出来，幽门螺旋杆菌阳性，伴有轻度胃炎。我给他的建议不是马上用抗生素，我让他先试2个月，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40度的蜂蜜温水，2个月后复查，幽门螺旋杆菌指标转阴。连主治医生都打电话问我，他到底用了什么方法。蜂蜜里含有天然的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对幽门螺旋杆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在受损的胃壁上形成一层薄薄的保护膜，像给受伤的胃轻轻穿上了一件内衬。同时，蜂蜜里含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成分，这是肠道里好菌最爱吃的食物。
就像给花园里的土壤施了肥，好菌越长越旺，坏菌慢慢就没了地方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明，每天服用20克蜂蜜，持续2个月，肠道中双歧杆菌数量可增加近40%，乳酸菌增加超过30%。肠道好了，免疫力跟着提升，因为我们身体里70%的免疫细胞就住在肠道里。如果你现在正被肠胃问题困扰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你最常见的症状是什么。你的留言也许正好帮到和你一样的人。说完肠胃，我想说一个很多人忽视的问题，但它可能是最危险的那一个。中国现在有多少高血压患者？2亿7千万，差不多每4个成年人里就有一个。可怕的不是这个数字，可怕的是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自己血压高。它不疼不痒，不影响你吃饭睡觉，直到有一天它突然闹大了。我有个患者，退休教师，姓宋，67岁，读了一辈子书，什么道理都懂，但就是管不住自己的血压。他来找我之前已经吃了3年降压药，效果时好时坏，心里始终不踏实。他第一次来诊室，随口说了一句话让我印象很深。他说：张大夫，我懂那么多道理，却管不住自己的身体，真是讽刺。我理解他，知道和做到从来都是2回事。我建议他在继续用药的基础上加一个辅助方法，每天2次蜂蜜水，早晨空腹1次，下午3点1次。3个月后，他来复诊，血压从之前的160比95稳定到了145比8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近20%。他说，连睡眠都比以前好了。原理并不神秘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能帮助血管壁慢慢放松，就像长期绷紧的橡皮筋。终于有人替他松了一口气。2022年《营养学评论》杂志发表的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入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，收缩压平均可下降6个毫米汞柱，舒张压下降4个毫米汞柱。有一点我必须说清楚，如果你正在服用华法林或阿司匹林这一类抗凝药，开始用蜂蜜之前，一定要先咨询你的主治医生。蜂蜜本身有轻微的抗凝作用，两者叠加需要专业判断。我说蜂蜜有辅助效果，不是叫你停药，药是救急的，食补是养根的，两者不矛盾，但顺序不能乱。接下来这一部分是很多糖尿病朋友最想跳过去的，但我想请你先别走，听我说完这一段。如果我说的没道理，再观视频也不迟。张大夫，蜂蜜这么甜，糖尿病人能吃吗？这是我听过最多次的问题。40年前，我也会摇头说不行，直到我接触了更多研究，才发现我错了。问题不在于甜，在于甜的方式不一样。白糖进入身体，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胰岛来不及反应，然后急速跌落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的伤害是日积月累的。蜂蜜呢，更像坐绿皮火车，慢但稳，血糖曲线平缓得多。我有个患者姓马，59岁，2型糖尿病6年。他第一次来诊室，手里拿着一张密密麻麻的血糖记录表，眼神里全是疲惫。他说：张大夫，我什么甜的都不敢碰，但血糖还是高高低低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看了他的记录，也看了他的饮食习惯。我告诉他，在医生的监督下，可以尝试用纯天然蜂蜜替代部分碳水，每天不超过20克，分3次，配合蛋白质一起吃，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3个月后，他空腹血糖从8.5降到了7.2，糖化血红蛋白从8.1降到6.9。他内分泌科的医生打电话问我用了什么方法，我说食补加上规律作息，没有停药。蜂蜜里含有一种叫多肽的活性物质，作用机制与胰岛素相似，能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和利用葡萄糖。同时，蜂蜜富含多种酶类，能促进糖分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剧烈波动。
但我必须重申3点：第一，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不是市面上的勾兑品；第二，每天总量不超过20克；第三，开始之前把这个视频发给你的主治医生，让他帮你判断是否适合。我说辅助不是替代治疗，这2件事不能混淆。糖友朋友们，你们现在的血糖控制的怎么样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，我们一起科学的探索这条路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停下来说一件事，一件我当医生以后从来没有主动提起过的事。那是2008年，我58岁，当了30年医生，却被查出浅表性胃炎，伴有轻度反流。说出来有点不好意思，堂堂医生自己生了胃病。我老伴知道后没有说我，只是默默开始每天给我泡一杯蜂蜜姜水。我起初不以为然，觉得这是土方子，上不了台面。2个月后复查，医生问我吃了什么药，我说没吃药。那一刻，我才真正开始反思，学了几十年医，有没有在某些地方太骄傲，忽视了最朴素的智慧。我说这件事不是为了给蜂蜜打广告，我是想告诉你，连我这个医生也曾经走过弯路，也需要被提醒。衰老面前，我们都是学生。接下来说一件让很多人想不到的事：人为什么会老？不是因为时间，是因为锈。就像厨房里的铁锅，用久了会生锈；苹果切开放在空气里，会慢慢变黄。我们的细胞里也有一种类似的锈蚀过程，罪魁祸首叫自由基，一群到处破坏的导弹分子，专门攻击健康细胞，损伤细胞壁，加速器官老化。中科院生物物理研究所的研究表明，人体衰老速度与体内自由基浓度成正比，自由基越多，老化越快。那怎么对付它们？用抗氧化物质。蜂蜜里含有30多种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，就像给身体配备了一套清洁工团队，专门清除这些到处捣乱的自由基。伊朗德黑兰大学的实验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克纯蜂蜜，持续12周后，检测各项衰老指标，皮肤弹性提高了23%，面部细纹减少了近20%。血液中抗氧化酶活性增强了超过30%。我有个老患者叫刘阿姨，今年74岁，坚持喝蜂蜜水已经超过2年。上个月，她女儿带她来复查，挂号的护士以为她是女儿，不是妈妈。刘阿姨笑着跟我说：张大夫，我不是靠什么贵的东西，就是这一罐蜂蜜，每天1杯没断过。这句话比任何研究数据都让我印象深刻。接下来这一段，我平时在门诊不太说，不是不想说，是怕被误解。但今天的朋友，我觉得有必要知道，蜂蜜里含有2种黄酮类化合物，胡皮素和3奈酚。研究发现，这2种物质对细胞有独特的保护功能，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并在早期阶段发出预警。就像工厂里的质检员，不能保证100%没问题，但有质检员总比没有强。德国慕尼黑大学的实验室研究证实，蜂蜜提取物能激活细胞内的一种蛋白，这种蛋白专门负责监控细胞的健康状态，一旦发现异常，立即启动修复机制。但我必须非常清楚地说，蜂蜜不是药物，更不能用来治疗任何疾病。我说的是保护，不是治疗。就像给房子装了防盗门，不能保证100%安全，但总比没有要好。如果你或家人有健康问题，请第一时间找医生。任何食物都不能代替治疗。好，说完了保护，我们聊聊防守。每年换季的时候，我的诊室就开始排长队，不是因为我特别有名，是因为感冒发烧的人太多了。但有一个现象我注意到了，好多年长期喝蜂蜜的老患者来诊室的频率明显比其他人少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有一句话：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意思是，只要身体自己的防御力够强，外来的病邪就难以入侵。蜂蜜做的
正是帮你维护这个正气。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1年内感冒次数减少了40%，即使生病，康复时间也缩短了近30%。秋冬是最需要注意的季节。中国人说春捂秋冻，但对老年人来说，秋天的寒气是真正要防的。每天1杯蜂蜜水是最简单、最便宜的秋冬养生方。换季的时候，你身边有没有人特别容易生病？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他，也许能帮到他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人觉得奇怪，一个老医生聊什么美容？但我行医40年，越来越相信一件事：一个人脸上有没有光泽，跟他心里有没有平静是连在一起的。中医讲脾主思，脾胃好了，思虑少了，心情自然稳。现代科学叫肠脑轴，肠道舒服了，大脑分泌的血清素就多。一个叫法2000年，一个叫法30年，说的是同一件事。北京大学精神卫生研究所的调查发现，经常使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焦虑和抑郁的发生率比普通人群低了5%。我有个70岁的女患者，脸上本来有很多老年斑，心情也常常不好。家里人说她最近几年越来越难哄，她坚持了半年，每天早晚各喝1杯蜂蜜水，偶尔用稀释的蜂蜜做面膜。半年后来复诊，脸上的色斑淡了很多。但更大的变化是她自己说的：张大夫，我现在睡好了，脾气也好了。我先生说，感觉我年轻了10岁。蜂蜜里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的保湿因子，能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持续补水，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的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上海皮肤病医院的临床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透明质酸更持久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面膜的用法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勺，加3倍纯净水稀释，均匀涂抹在脸上，轻轻按摩3分钟，敷15分钟后用温水洗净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，你自己会看到变化。好了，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你怎么知道买到的是真正的好蜂蜜？我来说一件不太光彩的事。1995年，我花了不少钱买了一罐所谓的进口蜂蜜，后来发现那是糖浆加色素。从那以后，我练出了3招，不需要仪器，只用眼睛和双手。第一招叫倒瓶观流，把蜂蜜瓶完全倒过来，观察流动的速度。纯蜂蜜含水量低于20%，倒立时流动缓慢，像老村里的麦芽糖，拉出细丝，慢慢才落。假蜂蜜稀得像糖水，倒过来哗哗就流，一眼就看出来。第二招叫搅水观泡，1勺蜂蜜加3勺温水，用力搅拌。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能持续很久不消散。这是蛋白质和酶在起作用。假蜂蜜要么不起泡，要么泡沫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。第3招叫取精变质。很多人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坏了，这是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4度的环境下很容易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变化，就像水会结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一搓就化，入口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假蜂蜜的结晶颗粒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间会有沙沙的声音，那是加进去的糖粒。买蜂蜜，我最推荐去本地养蜂人那里买。中国很多农村都有散养蜂蜜，价格不贵，新鲜度有保证。有机会的话，亲眼看师傅从蜂巢里取蜜，那才是最放心的。买到了好蜂蜜，还要保存得好。记住3点：避光、防潮，别放冰箱。最佳保存温度是室温18到25度。放冰箱会加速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起来麻烦。用玻璃罐或陶瓷罐装，别用铁制品。蜂蜜里的有机酸会和金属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，
每次取用干燥的勺子，一滴水都不能进去，否则容易发酵变质。每天什么时候喝效果最好？早晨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温水，清肠醒胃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、4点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来一杯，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喝1小杯是最天然的助眠方。每天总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约2汤匙的量就够了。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现在我想把我祖父留下的一个配方告诉你。我祖父是清末的游方郎中，走村串户给人看病。他常说一句话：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这个方子传到我父亲，再传到我3代人，几十年帮过我自己，也帮过无数患者。我有个老患者，是省广播电台退休的播音员，靠嗓子吃饭30年，最后慢性咽炎让他提前离开了播音台。他来找我的时候说：张大夫，我最怕的不是退休，是以后说话都没有声音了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比以前还要洪亮，连老同事都打电话问他的秘诀。这个配方的做法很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，大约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开水冲泡10分钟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再加入2勺纯蜂蜜，搅匀即可。为什么一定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超过60度，蜂蜜里的活性酶就被烫死了，就像把一颗好种子扔进滚水，什么都长不出来了。每天早晚各1杯，特别是秋冬换季，坚持喝，不只是防咳嗽，还能暖胃安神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症状缓解率达到了近90%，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已经在用这个配方的朋友，记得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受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份传承了3代的智慧。行医40年，我见过太多人在身体垮掉之后，才开始认真对待健康，这是人之常情。我不批评谁，因为我自己也走过这条弯路。但如果今天的内容能让你多想1秒钟，把厨房角落里那罐蜂蜜拿出来，擦干净，放到顺手的地方，那对我来说，这40年的积累就没有白费。蜂蜜不是神药，它只是大自然最朴素的礼物之一。我们的祖先用了几千年，不是因为迷信，是因为有效。从睡眠到消化，从心血管到免疫，从美容到情绪调节，一罐金黄的蜂蜜承载的是几千年的养生智慧，也汇聚着现代科学一点一点验证的结果。最好的养生从来都不复杂，难的是坚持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转发给家里的老人，或者身边正在为健康发愁的朋友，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家厨房的蜂蜜用了多久了？我们下期见。对了，最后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知道为什么古代有些人一辈子不生大病，活到90多岁，靠的不是名医，不是贵药，而是几样普通食材每天的搭配方式？下一期我来告诉你答案。